中美的军事较量呢，大家关心都是水面上的舰艇，但将军在这个节目不断的提醒，水面下才精彩，而且这真的是大杀器。我们来看到呢，美国现在领先中国大陆就是呢核潜艇的这一块，中国大陆自己也知道，所以呢要赶快缩短这个短板，比如说啦096啦齁也即将问世。好，我们先来看到齁，中国大陆呢去看你呢这个水面下潜艇的东西，现在齁南华早报说要测试史上首款用6G齁，中国大陆 5G 很强， 6G 也很强， 6G 为基础的潜艇的这种潜射侦测的装置。好，那这是赵赫文元件，这是6G 的一个算法，然后呢用很能够辨识比较低频声源产生极小表面的震动，有助于发现潜艇或者是潜艇型号等相关重要的情资。对，这个就是科技无限的发展了。以前找潜艇靠声呐，打一个电波出去回波，那声呐还是有距离啊，人家潜到500公尺以下就看不到，没有用了。他现在是什么？你这个潜艇不管声音再小，它还是有震动，震动非常低频率的。低频里面，它就利用这个高收集的能力去查你这个潜艇。为什么中国大陆拼命在发展这个东西啊？中国大陆有个短板，你知道吧？你像美国，洛杉矶在一个岸，纽约在另外一个岸，大都市分配在很大的一个面积上。可是中国大陆啊，从长江三角洲到浙江到福建到珠江三角洲都是最繁华的经济跟工业中心，都在沿海，这个都在沿海。那沿海最容易受到谁的打击？你天上飞机来，我很早就雷达看到了预警，还可以拦截你。水下打出来的超音速飞弹那是很麻烦，美国也有超音速飞弹，中国大陆也很难拦呢。所以你的上海了、广州了、香港啦，这些都是最繁华的大都市，都暴露在潜舰的攻击下。所以中国大陆对潜舰的这个防范，它很下功夫。大家不要看水面舰很热闹，潜舰才是中国大陆很忧心的东西。所以我如何找到你？传统的声呐不够，拖曳式声呐不够，反潜机的空中侦察不够，就广泛的这种收集你的频率，找你的讯号，这个是你潜舰很难说我身上一点声音都不出来，一定有的。你在水里面运动，气泡就有声音，对，螺旋桨也有声音，只是说你的声音大小，但是人家说很小的东西都听得到，那就找得到。找得到，潜舰一旦被发现的终极啊，就很难存活。因为潜舰在水下压力这么大，它的钢壳啊，船壳很容易被破坏。所以你看二次大战的电影里面丢几个深水炸弹呢，对，潜舰上漏水的漏水，漏气的漏气啊，对不对？有的还引起爆炸。对，那你现在潜舰做得再好，现在可以丢什么反潜舰的鱼雷啊，那个就凶悍了。那个爆炸威力很大，是，而且还打穿你的船壳嘛，对不对？对，深水炸弹已经落伍了，那反潜艇的鱼雷凶悍了，无人潜艇也来了，对，所以这个东西鱼雷也来了。所以这些问题哈，他的努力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为什么花那么大功夫搞这个东西，成不成我不知道，他是已经往这个方向在找，而且找到已经可行了。对，那至于怎么样转化成天上飞的飞机、水上带的船、丢下来的东西、声标能够找到运用怎么运用，那是战术家跟科技的和两个的合作，是把它换成实用性的战具。各位啊，今天很多专利发明以后在商场上不能买，它没办法做出商品来。理论上这个东西是理论上已经可以了，听说论文也发表了，对，但是怎么样发展成一个武器，而且很好用、很方便、可以携带，它如果说重量很大呢，体积很大呢，那是怎么样微型化，是，然后官兵怎么样很娴熟的运用，这都是一连串的问题。对，今天我们只看到这是一个发展的趋势。什么时候成军不知道。是。
它还是有一个大家要努力的方向，但是这个方向可以看得出来，中国大陆也极力呢要让美国的强项变成它可能会暴露在外面的一个弱项。好，那说到了美国，就不断的在呢南海啦进行相关，你是域外国家，常常来南海，那中国大陆也是可以拿怎么来练兵嘛？尤其是呢运八反潜直升机巡逻机，就不断的在南海进行了长航时的不间断的搜索的训练这是呢这个南海南部战区他们公布的说他们最近也在呢南海举行了长航时的不断搜索的这个相关的反潜的一个训练。大陆专家宋忠平就说，搜索这些逆踪在大海当中的潜艇，南海很深很适合做潜艇的这个潜舰的作业，所以呢美国日本这些很多域外国家常常来这边，但也成为了中国大陆可以练习的对象。当然你总不能到前舰到台湾海下来吧，太浅了吧，太浅，你不要搁浅了，还是被人家看到了。所以他就利用南海的水很深。第二个，马里亚纳海沟啊，从菲律宾一直可以延伸到台湾东部，那中间又经过澎湖水域、巴士海峡就进来了嘛，北边经过日本的这个海峡也可以进来。所以，我平常看这个共济扰台，我就很注意它的反潜机。干嘛在那里来回回？你看，要干嘛？你们电视上每次播那个，我们台湾国防部会有一个这样，他怎么走，怎么走？那个还有一个地方是来来回回这样，对，像个格子一样的，那就是反潜机。反潜机的轨迹就在这边了。它在水面搜索是要来回，就像跟田一样这样不停的，因为海很宽呢，是不是？你想，我们看地图这么一点点，在大海里面是一望无际，它的潜舰一定是根据这个导航系统的导，大面积的方格式的搜索，你知道什么叫方格式吗？我定下一个范围，来回这样搜。OK。对，所以呢，中国大陆现在呢，也是把你美国或日本这些国家当成一个练习的对象那尤其来看到，刚刚将军特别说了，难道这个潜艇会来这个台海吗？因为来看到什么，台海那边很浅真的，如果把核潜艇放这边的话，真的也是太浅了。的确，我们之前就有介绍过，之前网传说什么中国大陆093核潜艇在台湾发生了这个意外的消息，但是呢，网络上成为热搜话题，我们已经告诉大家这是一个笑话。大陆国防部的这个发言人吴谦31号就特别说了，特别澄清这真的是辟谣。他说这个国外专家有这些说什么粉专都在讨论说中国大陆解放军093的这个核潜艇怎么样呢，在台湾海峡发生的这个严重的意外。他说这个话题根本呢就是一个子虚乌有的，而且希望大家不要被带节奏，我们都没有被带节奏。我们观众是不了解台湾海峡是个什么结构。当初台湾跟大陆是地面是连接的，经过这个造山运动以后，它沉下去了，就变一个台湾。台湾海峡里面一大片叫做台湾滩。你要不信到那个布袋啊外海去看，那是一个一大片。我们养鹅啊都在那边嘛。那水很浅，只有几个水道。水道就是比较深，可以轮船可以过的，那叫水道，面积很小。航空这个潜艇那么大个子，他跑这边，他搞不好就撞山了。对呀，撞礁啊，撞，对不对？他不会到这边，不会到这边，这个地方没办法施展。我记得我在战院的时候，郝柏村还叫我们写一个想定作战计划，如何利用这个台湾滩呢，让我们的海军跟人家可以周旋。那个水底下的滩就跟我们陆军作战地面上的山一样嘛，这个山挡到敌人的攻击，我怎么样利用用地势，我们水底呢怎么样利用水道去伏击敌人，吃定敌人对台湾不熟地水图的不熟练。你 不知道这边有一个怎么样我这边靠这个，我们那时候还我还帮海院去写这个利用台湾滩的这个怎么样作战的，对就是说它就像海底的山一样 ，OK， 挡了谁挡到谁，我怎么打？对，真的是很重要了。这水下的一个水文也很重要，不然就会像美国一样来看到这个核动力攻击潜艇康乃迪克号之前不是撞山了吗另外再来看到将军这个节目当中不断提醒大家说，新形态的作战战争完全不一样了，尤其是呢无人机的时代也来临了尤其在俄乌战争之后，让大家更看重这个无人机。中国大陆央视呢也公布了这什么呢？歼16跟攻击2同框的画面，看
攻击二在这边。那这个为什么呢？他是要介绍说无人机的队长叫李阳，他就说他们有一些战术叫无人机减，主要减的就是减后勤的保障，然后呢这个还有包括加，就是要加的是训练法啊，要融入这个体系等等的。那不管怎么样，他现在公布就是说有攻击二跟歼十六同框。那攻击二呢是察打一体的无人机，可以进行这个发射导弹摧毁啊，地面目标等等的。那它就是呢这个翼龙二的解放军自用版，就是攻击二。好，那但是呢我们都说专家有说攻击二如果跟那个歼十六比的话它还是有点慢，但是呢这个意思是怎么样，就是中国大陆要发展中程僚机的这个概念啊。歼十六是喷射机，这个攻击二是还慢了一点螺旋桨的飞机，叫照理讲进行空中作战的时候它不是一个好僚机，但是它歼十六有这个双人座，对，它有一个就是现场指挥官，上去打架的都是这个无人机，对不对？我在后面指挥，因为你地面看是一回事，天上看还是比较清楚了。所以我想它大概是在做训练这个 AI 的自动化作战啊、okay ，人工智慧到飞机怎么样编队，怎么样搜索目标，怎么样分配火力，怎么样交互掩护，交互替补。是搞这些东西，倒不见得是攻击二跟歼十六两个协同作战，不一定是这样子搭配，但是要练习这个方式。他要在空中观察，就是说，大陆也在拼命，美国也在搞嘛 ，AI 嘛 ，AI 的什么意思呢？就把战术上可能发生任何的状况纳入程式，当这个飞机的侦测系统发现有这种状况出来的时候，它怎么样来改变它的队形，因应它的做法。这个就是说。等于有驾驶员在上面，但是这个驾驶员没有像人脑那么聪明，但是战场上所有的可能的状况都可以纳编，对不对？对，那这样的话就不需要人再上去了，是人的训练费用很高，对不对？人载人的飞机重量要大，它要防护钢板的什么问题很多，是那这种是消耗品，我大量使用大量战果，加上灵活的头脑，像以前炮兵打坦克根本不太可能的，对，它落点是乱的嘛。那现在有精准弹药，炮兵一下变成重要，一样道理啊。对啊，无人机以前是靠人家在地上操纵那个杆子来控制它，是现在有了 AI， 在天上也可以了，它自己在天上飞，对，自己怎么领导作战呢？是，所以呢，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在试验，在发，我认为它是在发展。它的作战程式，对，而且哈，我们都知道说哈，歼十六它有双座版的，当然最重要的还有什么呢？歼二零它有双座版的哈，那歼二零 S 呢，就是世界上第一款双座型的哈五代战斗机，可以进行空中的哈去指挥中程僚机，所以将军你怎么看这个战术呢？未来在中国大陆实验当中会变得非常非常实用。以前啊，空中的格斗，你来十架，我也要十架或者十五架跟你拼斗，比多。现在他是一架带了几架这个无人机，十几架也可以跟你打嘛，对不对？你想想看，他带的这个是喷射型的无人机啊，他就可以当他僚机了。对对对。那一碰到状况，兄弟你先上，对不对？你被打掉，我后面还有。对对对，对不对？而且没有那个驾驶员会伤亡。对，他就不要，他还有很多高危险的动作他可以做。你比如说啊，一个。大力的拉转，人受了九级以上的压力，脊椎骨都会断掉，人会昏迷，就迷向了。无人机不在乎啊，它是机械啊，它不是人呢、啊。人对这个大的拉力的时候，会产生很多生理上不可克服的问题。对啊，没错。因为你看飞行员为什么要穿很厚的那个加压抗击衣、啊，那就是全身半力用。脏器把你包得紧紧，血管让你脖子崩裂了，你才能在天上飞。那无人机不需要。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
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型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